掉水太多了吧！后森摇篮特色游戏场正式启用。位在后里森林公园内的后森摇篮特色游戏场，占地约1.5公顷，拥有全台最多吊床。这里过去曾是军事训练基地，2018年转型为花博后里森林园区。近年市府积极活化空间，打造兼具自然、生态与游憩功能的森林公园。总经费4152万元，分2期建设完成，以摇篮为主题，打造全台独具特色的森林系游戏场，荣获国家卓越建设奖及台湾景观大奖的肯定。4大主题区域。森林摇篮，森林摇篮是全龄共享区域，设置单人、双人、多人吊床，让大小朋友都能在树荫下放松休憩，感受森林里最疗愈的时光。后森之丘，我还再玩一次。后森之丘以后里台地地形为灵感，结合景观坡道、秘密通道、大坡面滑梯、跳桩与窄滑道滑梯，把地景变成游具，让孩子在游戏中认识家乡的自然样貌。后森堡垒，以森林动物活动为设计概念，高空木屋探索区、蜘蛛爬网、平衡木与声音游戏版，模拟森林里跑、跳、爬、穿梭的体验。这个我也会。游戏农园，我做一个蛋糕给你。游戏农园将自然变成最好的玩具，在家家酒木屋、泥巴厨房、水沙游戏区自由创作，让想象力与创造力尽情发挥。生态绿化，大树林让公园变凉了。设计过程保留既有大树，并新植大量乔木和灌木草花，打造天然凉亭，固碳降温，兼顾生态，让森林不只是游戏场，更是一座户外自然教室。我快要睡着了，可是我想要再玩一下溜滑梯。等等我。后森摇篮游戏场，躺着玩最好玩，等你来玩。